中和一下呢？然后一个看着很帅但性格又有点愣的海盗预备队员就这么诞生了。当年剧组在挑选海盗群演的时候，出了一个非常搞笑的意外。选角导演把试镜这帮人带到地下排练厅后，想挑点身手好的，于是就让他们拿刀剑展示下劈砍、挥刀等动作。但这么做问题有二：一是这帮群演哪会功夫啊，尤其是刀法剑术几乎一窍不通；二是这选角导演也是脑子一抽，给他们提供的都是开了刃的真家伙。这帮大哥拿起武器一比划，那家伙太血腥了，有划伤胳膊的，有捅到大腿的，还有挽个刀花差点把自己脖子给抹了的。选角导演紧急叫停，把伤员送去包扎，随后赶紧调来一批橡胶武器，选角工作才顺利的进行了下去。而到了拍摄时，意外也是时有发生。比如拍摄海面夜景的戏份时，当地人特意过来警告剧组，水面下面全是珊瑚，晚上看不清，很容易出事故啊！你们最好别在这片拍。但是驻扎当地的海军陆战队却跟导演表示，别听他们瞎说，我们有 GPS， 精准的掌握了